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Lisa。很多人都应该知道，我一直有在做关于美国社区大学留学资讯的影片。自从我开始做这系列影片之后呢，我常常会收到很多来信留言问我很多问题。最近呢，可能是申请学校的时间到了，所以呢，我最近呢，经常收到很多问题，都是问一些关于怎么申请社区大学啊，申请社区大学要不要请代办啊，还有需要提交什么资料啊，还有就是关于住房的问题。那关于要怎么自己申请社区大学，还有申请社区大学呢，需要提交些什么资料？这个呢，我在上个礼拜的影片呢已经有详细说明过了，请有兴趣的朋友们呢可以去看一下哦。那我今天主要来讲的呢，就是住房问题，要怎么自己找房子住。在美国，一般的社区大学呢都没有提供宿舍给学生住，所以呢，一般的学生呢就只有2个选择，一个呢就是自己去找 homestay， 另外一个呢就是自己在学校附近找房子租。好，不管你是要找 homestay 呢，还是要自己租房子，都是要找嘛。那到底要怎么开始呢？最近真的很多人问我这个问题。其实很简单，你只要上你想去的那间社区大学的网站，他们一般都会有一个网页呢，告诉你一些租房资讯啊，或者是 homestay 资讯，他们都会告诉你怎么样租房子，怎么找房子，在哪里找房子。其实呢，你只要上 Google 打上你想要去的那间学校的名字，再加上 International Student Housing 或是 International Housing 之类的等等关键字 ，Google 呢就会引导你到你想要的那个网站去了。像我现在呢，就在这个 Google 的网站上面打上 Freehold College， 也就是学校的名字，然后再加上 International Students Housing。然后呢，它就会引导我到这个网站上面，就这个第一个就对了。就点进去之后呢，它就会引导你到这个 housing 的网站，也就是 Freehold 他们提供的资讯。这个里面呢，就有很多资讯可以帮助我找房子或者是 homestay 了。看，像它这边就有一个 homestay 的 link， 还有这里就有一个 apartment 的 link。看你要找 homestay 还是 apartment， 如果你要找 apartment 的话，你就点进去，它这边就会告诉你怎么找 apartment 啊，他们都有什么啊，附近都有什么啊，在哪里啊，然后有什么网站可以找啊，每间学校应该都是有的，所以呢，大家可以自己去查查看哦。好，那如果你已经有看到喜欢的房子的话呢，你就可以开始联络房东去看房子。我建议大家可以多选几间去看，然后再挑你喜欢的来租。那如果你想要房租便宜一点的话呢，最简单的方法可能就是你先去租一个地方，然后呢，你找人家来分租你的房子或者是房间，要不然反过来也可以，你去分租别人的房子或者是房间，这样一般都会比较便宜哦。好，我所能提供给大家的资讯呢，可能就只有这样子了，因为每个地区都不一样嘛，所以我也没有办法真的去告诉你要怎么样租房子，所以呢，剩下的呢就只能请大家呢自己去搜索寻找看看咯。祝大家都可以找到一个自己喜欢的房子，自己喜欢的地方住。好，那今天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的话呢，可以帮我按一个赞，然后帮我分享出去给有需要的人。还没有订阅我的朋友们呢，也不要忘记帮我按一下订阅哦。另外呢 ，Lisa 也有 Facebook 粉丝团跟 Instagram， 我会在里面呢更新一些频道信息啊，还有 Lisa 的一些日常生活。有兴趣的朋友们呢，也可以 follow 一下。另外呢，这两边呢是 Lisa 其他的影片，有兴趣的朋友们呢，也可以点进去看看哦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吧，拜拜。